终身成就奖，邀请宏基集团施正荣创办人上台领奖。行政院长卓荣泰颁奖给宏基集团创办人施正荣，双手紧握，感谢他的贡献。施正荣获得创投之星终身成就奖，因为40年前台湾第一家创投宏大就是他成立的。新生就是喜欢无中生有，新的东西我就希望能够面对挑战。终身成就奖好像是不是要退休了？应该不要了，还要更有成就，还要继续努力。今年就要满80岁的施正荣仍在其他领域继续创业。宏基董事长陈俊胜，当年的老员工，泛宏基集团的伟创董事长林宪明，和硕童子贤和嘉士达陈其宏都来恭喜他获奖。施正荣的太太和儿子也一同出席。共同创办人啊，一起创业的。谢谢大家。当然那个是帮台湾带来一个改变，当时他有那种魄力或那种眼光，那确实是不容易的。40年前，当时台湾正面临产业转型，电子业创立阶段，创投扮演了重要角色。卓荣泰也强调，每年新创投资金额要达1500亿，5年内要创造20000个新创就业机会，协助产业创新。是董事长缓缓一步一步的走上台，他的每一步都代表台湾电子业跟创投业的一大步。10年内，台湾我们要有这种雄心大志，成为创新解决方案的输出国。如果政府的脚步慢了，请告诉我们；如果我们的方向偏了，请告诉我们。AI 时代来临，许多新事业都需要资金协助，政府与业界携手合作，在产业转型的关键时刻，要把台湾推向国际。民视新闻杨思敏李琦台北报道。赶快拿起 MOD 遥控器，在自选餐当中加入民视新闻台，为您带来最及时、最正确的新闻内容。